大家好，我是吴秋峰。经过常年征战，我们已经把该打的东西都打过一轮了吧？现在应该没什么要打了，我可以专心搞一下内政了哈。今天我想要把家里里里外外先打理一下。首先第一个要处理的应该就是这一个铁巨人生怪塔吧，不是说它不好，就是它跟我们的那个村庄现在主要中心在这里嘛，离得太近了，我想要让它退后一点点，让它有一点区隔，不然都黏在一起，有没有？铁巨人时常就靠近，还有村民不时就走进来，你也不知道为什么要走进来，他怎么走进来的？总之就想处理一下这个问题。这个东西，这个生怪塔的主体，我应该会往这边往后方一直推吧，就是多推一点距离，让它比较靠后面一点。那铁巨人的生怪的这一条也可以拉长一点，那一样这里不用动到，只不过那个冲刷的距离变长。应该是这样子啦。我发现我的村民是走很多在外面呢。你要不要回去睡觉？你要不要回去？走这里回去好不好？好啦，我们开始了好不好？不理他了。首先秋风一口气就把这个床推到这边来，这样应该够远了吧。好，我把这些床都打下来，让你们到后面去睡。不对，不是这样子，床头要朝这里。村民移动完毕了，接下来要移动的就是我们的跳跳了，要把僵尸移动到这个位置。这个铁巨人很夸张，马上就在这边生成铁巨人了。一可以生你就生了，就不安分了。好了，我这整条僵尸引道做完了，可以正式的请跳跳跳过去了。哎呦，僵尸引道有没有整条过去？这样子他应该可以走出来吧，我在这里哦。你有要过来吗？有，好，他有走，往前走一步，我就在后面挡个泥土好不好？僵尸引道，好像颇为顺利耶。我现在要在他后方放一个石头，成功了。这样整条就封起来了。接下来我们要做的就是把这个水道距离拉长，结果用出来的河道距离整整长了一倍。我要在这边把那个土再往下挖一点，才可以让水流延伸到这里。重新设计之后，我们的生怪距离可以往前推到这里来了，推到大门口。这个距离好像比较适合我哦，直接移出来一点点。这样棒，这里可以改做室内空间了。哇，以后睡觉不需要再跨过这里，每一次都觉得有阻碍，有没有？好，很好。重新设计过的大概是这个样子，然后从这边流两层，流到这里，然后烧死，这边吸收，这样应该可以吧？它怎么伸到后面来了？对，我后面也要补半砖，这里也要补半砖，不然铁巨人会生在这里。这里要补跟这个一样宽的半砖吧，应该要这样子距离。然后后面的工程也补完了，有没有整整往后移的感觉？感觉一切都没变，这里拉长了，这样子我可以开封大典，正式的来吓村民了。来吧，被吓吧，继续为我们生铁了。吓着就有铁了。等等，这里本身就有铁巨人，为什么？难道村庄还太近吗？为什么？这样子不对，
我唯一想得到的就是这一个铁巨人离这边的村庄太近，所以他有可能会生在这里，所以我要把这一面围墙往后退一点。我们把围墙拉到这里之后，这里不管怎么生铁巨人都会被挡在围墙的外面，不会在这里面哦。秋风正式的把围墙退到这个范围，那这个范围这一块变成那个村民的土地哦，村民的土地，这样子应该铁巨人不会伸进来吧？那这里面的巨人塔也可以正常运作哦。秋风铁巨人塔改动结束了，有铁巨人有在伸，表示我的这个铁巨人塔还是可以成功运作的哦。然后我把这一块原本是紧粘在这里的嘛，然后全部围墙往后推到这里，这一块就已经全部都是村民活动的区域了。门也改到这个方向，两边都开门哦，一边可以去村民这里，然后一边可以来铁巨人塔跟这里面的村民那个交交易哦。铁巨人塔的生怪频率还是蛮高的啦，所以目前的改动来讲还算是蛮成功的。我把这边的土地都往下一格好了，不要让他们这么高，重新铲平之后接着再帮你种回去。等一下，我的水还要放回来齁，不然没有办法种小麦，种的区域就暂时种在这一块好了，就种这些就好了。然后这边帮你挖一条简单的道路到这里，这样子有没有很棒？自己觉得好像还不错哦。最后秋风把这一个凸出来的玻璃建筑物也收齐到这个墙壁上面，长期阻碍我们这样走动的建筑终于没了。虽然我觉得我这个建筑融合，这个生怪塔融合的还不错，要不是村民，对吼，都是村民的关系，要不是村民离我太近，我应该是要把村民小屋再用远一点，保留我这个特色才对。啊，算了，都往后推了，我们正式把这个空间也拉平了吼。地图我移到上面这里来放了，我应该要把这整面墙都贴满地图，对不对？这样感觉异常壮观呢。过去走上来的时候就看到一片的地图，哎呦，好像不错哦。没想到我还有10张空白地图，超多的。本来想说拿着绿宝石去换一下，没想到还这么多。那我不用太紧张吗？我其实真的要换的应该是这个物品展示框，噔噔，有这个换真好，不需要养牛杀牛，直接换就好了，把这个都贴满满。在我地图都开完的时候，那个流浪商人才来，而且卖的是什么？卖的是什么？丛林素描、火药粉，卖这些要干嘛啦？买几个丛林素描好了。还好我没有等那个流浪商人来，跟他换什么鹦鹉螺壳。不然一定吐血。来啦，流浪商人，直接跟你换4个素描好了啦，当作我被骗好不好？把这4个素描种在这里，然后把最后的2张都贴上去。目前我手上拿的这一张就是我家里的地图嘛，全区地图，酷哦。附近家附近区域的都有了，哇，一大片。接
接下来我来整顿一下下面这个空间。这里其实我想要在这边放一下告示牌啦，这样才知道这些箱子里面装的是什么嘛，不然从来就不知道这里面装什么，每次都要点开箱子然后才能确定。就这样子一口气摆到这边来。欸，如果这样子的话，我是不是又要换很多那个物品展示框啦？太多了吧，我已经换到都修的差不多了。欸，有没有，本来这些工具都快烂掉了，修的差不多了。欸，如果都快修好了，那我应该也要修一下这个啊，三叉戟，把这个三叉戟也修一修，对不对？好好好，来修三叉戟，附一本这个修补在上面，这样子我交易交易，三叉戟就会越来越好。先帮你打上修补，接下来我们只要拿着三叉戟跟村民交易。哎呦呦，哎，修得很快，哎，太强大了，有没有？快修好了！哇，哎，三叉戟修好了，修满满的了，太强大了！我看一下我能换什么好东西好不好？强力波涛，哎呦，波涛好像可以耶，换几个波涛上去附在上面。不过我觉得三叉戟最好的应该是换雷，换雷应该是最有用的，可以招闪电，然后打苦力怕，苦力怕被打到之后就会变闪电苦力怕，爆炸就可以炸出头颅来。对，僵尸头颅啊，苦力怕头颅都要这样搞哦。全部的展示框都贴上去了，有没有一排都贴过去了，超爽的。有一些是我自己做的啦，我没有都用换的，一些用换的，一些用做的，然后把一些东西重要的贴在外面，我把内部的东西都标示出来了。怎么感觉有一些怪怪的东西啊？像这个这个剪刀箱是怎么回事？还有马鞍箱，哎，黄金马铠，然后还有一堆鞍，这个都超怪的，太好笑了吧。有一些是放复合产品啊，像这个冰和冰砖，还有像这个沙子、砂岩、玻璃，还有什么哦，这个石头、石砖，这些都放在这里哦，都把它分门别列放好。当然还有很多东西，对，还没有实际去分类放，像这个数量也很多，其实也可以归箱，可是空间不太够，不然就是要这边继续挖继续放哦。不过这里好像很不适合做这件事情欸，我个人觉得这里好像很不适合做这件事情，这边的土地太矮了，看来空间有限真是一大疑哦。我只能做什么，做啊，往下一格，往下挖一格，哎，好像可以哎，往下挖一格，然后这样子就多很多箱子了嘛，可以再存物品。嗯，不错不错，这个想法可以。哎，下面的空间多挖了一层哦，而且楼梯我本来从这边的楼梯改到这边来哦，那箱子我也想搬到上面去，我觉得放在这里或是这里都不错欸，总之比较好拿的地方，我觉得下面没有整理的箱子放在这里就是不方便，马上移好不好。秋风把箱子移到上面来了，欸，感觉好像比以前还多齁，下面的也多了一排摆放好了，那个比较常用的石头啊泥土也放到比较前面了，那后面就放一些几乎不太会用到的哦，像这一箱当时因为太便宜太爽换太多了，这一箱剪刀
马鞍，这个都比较不常用的，比较不常用就一直往后堆齁，然后比较常用的就会一直往前。对，这里清干净了，好，感觉比较好了。那这边呢，就是放我的植物动物嘛，然后这个是放一些木材类的。那这边还有就是珍贵资源，这算珍贵资源吧？一些工具，用不到的工具，用不到的工具我应该要丢掉了，对不对？把这些烧一烧，换一下用不到的，然后还有一些杂物、药水和一些看起来就是方块的，就把它丢在这里，还没有办法成一箱，就先不归箱哦。大致上就分类成这样了，这样应该很完美了吧？我的家务就整理到这边好了，差不多了，家里里里外外整顿了一下，下一次我应该要来整顿一下这里，对不对？这里的村民怎么多成这样啊？太夸张了。